得奖单曲《想自由美妙生活》，作词姚若龙，作曲郑楠，演唱林宥嘉。好，恭喜林宥嘉在《美妙生活》里面的这一首歌《想自由》拿到了年度十大单曲。好，来，我们请这个宥嘉，宥嘉是第一支麦克风，是第一支，这是他专属的哈，对。好，首先呢，就是还是很谢谢真的要感谢这些幕后的老师们这样子。那我觉得不管是不是情歌，只要把音乐做好，应该都是可以照顾人的。那也会继续努力做好的音乐，谢谢。好，恭喜林宥嘉。好像在林宥嘉的新专辑里面，珊妮老师也有跟宥嘉有合作，是不是？哇，那很令人期待，期待你们合作的歌明年可以拿奖，好不好？好，恭喜。